起想飞到彼岸，我们一起唱故事完结。何立群谁？至亲。有何特征？50岁男子，一袭深蓝色短打，胸口有刀伤。老师的规矩姑娘知道吗？捞上来是与不是都要给钱。知道。姑娘节哀，等消息吧。堂主，您召唤我。坐。好。秦明，你对你的徒弟谷雨了解多少？不是很了解。这事儿有点意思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第一次见谷雨是在曹放家的巷子，对吗？对。秦明，失误了，你是真的被盯了梢。一开始我们以为谷雨只是个飞贼，出现在曹放家的巷子里也是巧合。你可知道昨夜你杀了曹放之后，他竟然给曹放收尸。收尸？出来吧。你跟着他去把谷雨带回来。是。行。这边请。捞上来的人与我描述是否相符？相符，一会儿你见了就知道了。在哪儿啊？血祭堂召唤你，跟我合影。堂主，谷雨是我引进血祭堂的，我来什么？不用那么麻烦，葛大夫一碗焚心散下去，我们就好好的听他讲故事就行了。谷雨，你一直都在欺骗我，对吧？你说你不认识曹芳，出现在他家门口纯属是偶然。你自己一直在说，进我们血祭堂就是要赚钱赎身，还说钟情于我，要跟我并肩作战，结果呢，全都是在骗我。你步步为营，接近我，接近我们血祭堂，你还去给曹放收尸，你到底是谁？跟他什么关系？现在不说，一会儿你喝了焚心散之后，你也自然而然什么都说出来了。但是你为什么要骗我，说爱我与
与我同行要跟我结婚，为什么骗我？为什么都是假的？对，我就是骗你了，我从来都没有爱过你。文信再给我拿过来。你看这样可以吗？哎呀，看得我都快感动了。秦明，没想到你还是个情种，但我奉劝你一句，最好别多情。嗯，你是个恶，我是梦辰，我是梦辰，哥哥，我是梦辰。我是梦辰，睡着了。你要你有什么用？这是焚心散吗？这是安神的药。启明，跟我来一趟。好。真睡着了。十年了，这对玉佩终于又现身了。秦明，你是我最信任的徒弟，今天我就把玉佩的秘密告诉你，我要和你完成一件大事。堂主吩咐。嗯。林家本是大清王府的后代，家财无数，在山上有一处密室专门用来藏宝。可是这个林玉成是个对财富不屑的呆滞文人，从未开启过祖先留下的财富。这两个玉佩的图形住在一起，其实是一把钥匙，用于开启林家密室的钥匙。恭喜堂主。我就知道我没有看错你，通透。所谓成大事者不拘小节，不为情恨所困，更不要为善恶烦扰。秦明，你是我一手带出来的，这么多年你为血迹堂的付出为师都看在眼里，等财富取出，我一定让你富贵滔天。谢谢堂主。好好问问谷雨跟曹坊到底是什么关系，看看从他身上能不能得到有用的消息，如若没有，除掉便是。我可不想让你对这个女人上心，到最后成为你的祸水。是。嗯，去忙吧。行了，你跟曹放到底什么关系？曹放已经被你杀了，有什么必要再问？你在喝了焚心散之后一直说自己是梦辰，林家灭门案的资料上面写着曹放有一个独女失踪了，名字叫曹梦辰，你们到底什么关系？闭嘴，你没有资格提他。我没有资格，我杀了他，我没有资格。嗯，谁让你一直都对我不真心？
他欺骗我。呸！你也配？我不配。你看我配不配？你个畜生！你个畜生！走狗！还没看够？滚！走！走！堂主，沈叔来了，暂且留他一命，不见对我们还有用。哦，是吗？国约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其实十年前林家灭门案被杀的那个女孩是曹放的女儿曹梦辰，而她是林玉成的女儿林月娘。阴谋锁定，注定今生追远，若没有你，时光斑白如烟，心若搁浅，怎样破茧成蝶？纵然割裂，心不变。命运纠缠，爱恨纷乱，心若惆怅，想你就要看月阑珊。